海申花。来了，红马码头场，是规划主任主持所有的赛事山还有门市来现场表演战。然后据说这个教练呢都是ready for the coach。到了啊，16号球，继续看啊。这出来就是他妈妈打场地了啊！这是球门背后啊。哎呀，脚急区，操，不真是啊！这真是。入场了，入场了啊！赛前热身训练啊！看看我们的教练是谁？卡希尔 ，from China，上海申花。